现在这个币圈应该是几家欢喜几家愁的一个状况，比特币根本去停不下来，以太币这一个位置反而越显强势，没有继续去选择下跌。但是作为主流货币当中的一个龙头币种，比特币没有任何止跌的现象的时候，那么在这个位置当中，任何币种我们都不要去参与做多。可以看到，在整个今天晚间，标普500也是从开盘期间4小时进行下跌，那整体的纳斯达克指数也是保持下跌。昨天还在突飞猛进的时候，那么今天给到我们再次的下跌。那比特币这一个位置68000能不能撑得住？而且在今天早间，行情最高点是反弹到上方，我们71000这附近过后，再次给到我们震荡下行。唯一能够高兴的可以看到 ，HYPE 这一个币种持续的保持在高位震荡，4小时底部70，上方75，都是属于在一个高位走一个横向震荡区间，没有继续去向下走颓势的一个信号。整体的一个 ZEC 这个币种也是同样如此。那么在行情给到上方680去下跌到下方，给到我们$500这一个整数关口过后，行情在这个位置开始企稳，目前在走一个反弹迹象。但是我们可以关注在4小时这一个级别区间，目前 M 顶的一个颈线位现在站不上去，是不是我们要考虑未来行情做一笔回踩计划？而且今天整个以太币能够去明显看到，行情一直未去测试到下方1950，也没有去跌破，也就是现在我们可以看到4小时在下方这一个位置是有一个水平的支撑位，已经开始支撑1次、2次、3次、4次、5次、6次、7次。将近7次的一个支撑，那么整体的行情下跌的支撑线刺激的越多，那么也就是下方支撑线也就越来越薄弱。但是近期以太币它没有继续走一个向下颓势的原因，可以看到，在整个以太币对比特币的一个费率当中来讲，目前4小时正在走前方这一带水平压制位的一个突破。如果接下来行情能够去突破到上方继续走强，那么这一个位置当中还会去给到上涨信号。但是针对于现在比特币是根本停不下来的一笔节奏，所以目前整个比特币仍旧是属于在一个疯狂的下跌模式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整个日 K 过程当中，晚间行情应该如何操作？首先我们看到，在这一笔行情从82000继续下跌，那么这一笔下跌走前方类似的这一带剧本，前方下跌过后走了一个横向整理，横向整理前方阻力位就是在78000，之前行情给到是9万，从97000去下跌到9万，也就是现在从82000去下跌到78000，目前行情已经开始有前方类似这一带的一个剧本，行情随时都有可能会进行暴跌，而且看到在这一个位置当中，目前布林带拐头是属于在一个开口迹象，上轨朝上，下轨朝下，这是一个非常明显开口。之前行情在这一带阶段当中是给到的是一个3轨拐头上下，并没有出现一个日线级别当中的一个开口。那目前日线级别当中出现一个开口形态的话，这一笔行情就还会进行向下的测试。我们来看到整个周线级别当中下方支撑，首先我们看到在周线级别当中，每一次行情进行下破，我们能够去关注，首先布林带跌破中轨，那上周是收线收在中轨的下方，本周再次去跌破，那么下轨的支撑位就是看到在62000这一带区间才会有我们支撑确认。而且我们关注在近期这一波行情继续走下跌，下方$65000这一个位置，我们也要去考虑未来是否能够去博弈的一个地方。从我们现在整个周 K 的节奏当中，也是能够明显看到这一笔上涨跌破下跌，这一笔上涨跌破下跌，目前是根本没有去做一个看向多头反弹的迹象。今天早间我们在视频当中给大家去讲到过，行情给不到74000这个高点，那么来到这个位置继续走向下回撤。今天早间行情开盘是给到了71000这上方过后，未继续进行进攻，反而持续的保持看跌，可能因为近期整个的一个微策略开始卖币，地缘政治冲突仍旧是属于在一个非常危险的信号，整体消费者的一个恐惧情绪都是在逐步放大的过程当中，所以这一波比特币可能还会去给到我们下方。但是我们可以看到，从日线级别当中，这一笔行情哪怕它再次下
下跌，无论是跌破我们下方59000，或者说整个行情再次来到48000，这一带越是给低点，我们要考虑未来的博弈。所以目前行情越是下跌，既然咱们高位有空头订单可以做一个持有，那么下方低位多头订单暂时不要进行尝试。最近我也是尝试了几笔多头订单，上方上去是有利润，但是没有去达到咱们的指引目标，行情多头反弹能量较弱。那么在这个位置当中，建议大家目前手上没有任何订单，想要去参与做多的伙伴，现在我们就等行情去跌下去过后，我们再次考虑。未来任何一段行情都会去走出下跌过后回踩的一个迹象，所以针对于在下方这一带，我们之前去做到一个多头，现在行情给它再次下跌，类似于前方这个剧本，那么下方哪怕是跌破$60,000，这个位置还是会去走一个震荡行情。所以针对现在比特币的一个情况当中来讲的话，仍旧是属于在一个极度看空的一个节奏，而且我们可以看到，昨天标普500以及纳指都是属于在一个上涨，但是比特币它并没有进行上涨，哪怕是今天看到标普和纳指在进行开盘式下跌，但是比特币永远是跟跌，它不会去跟涨的一个节奏。至少从这2周的过程当中，我们都能去看到比特币都是属于在一个非常明显的弱势。那么早前我在视频当中给大家去讲到过，首先我们看到在近期指标给到我们的反馈，那我们从我们的一个 MACD 以及 RSI， 整个早前在这一个位置当中是走了一笔背离，那背离过程当中反弹只是反弹到71K 过后再次下破，那么目前行情当中还未出现看跌背离，连小级别都没有出现的是，这个位置还是跟随日内以及周线以及我们4小时都是属于在一个不宁待开口延续看跌的一个思路。目前行情仍旧是一个主线做空的一个节奏，所以当下行情我们继续去关注未来反弹，去参与我们的一个高空。今天整个行情就给大家去分享到这里，不要去看到行情有稍微上涨的一个趋势就开始延续我们的做多，我们要看到小级别当中有明确的一个背离，或者说有止跌的动作。当下行情是没有去看到，哪怕在今天早间给到我们最好的一个反馈，就是在这个位置出现一个看涨吞没，那反弹只是反弹到71K， 那么看涨吞没回踩70.5K 到71K， 仅仅只有500个点上涨，整个行情从71去跌到了68.7，整个行情去下跌到将近1300多个点，所以目前在下方底部我们没有去看到有明确企稳迹象的时候，那么这个位置都不要去尝试任何做多博弈。那以上仅供观点，谢谢大家。